做狮子头的时候，表面加上一些太白粉浆，它就不容易破。绞肉我们先放一些盐，来把它搅拌一下，可以用力的摔打。好，我们加盐把它摔打搅拌至有粘性。这边我们加一些姜末下来。好，我们现在接着加一些糖、白胡椒粉、一些酱油，让它颜色好看一些。好，这边我们持续把它搅拌。最后我们把我们的洋葱、葱花、香油一起加进来，加少许的酒，拌匀就可以了哈。好，拌匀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分成小份哈，把它分成一份一份。好，把它这样子拍打，把里面的空气挤出来。好，我们分割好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准备要下锅要来煎了哈。那么我讲过，它很容易松散，所以要加一点太白粉，但是太白粉不要直接加上去啊，弄成粉浆，像这样子浓浓的太白粉水，把它淋上来。锅里面加一些油，油也不用很多哈。表面均匀的抹上，就这样薄薄的一层，煎香了定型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差不多像这样子定型。那各位看到，表面你有抹了太白粉的话，太白粉浆的话，它完全不用担心它会散掉破掉。这边我们加一些葱，切一些姜片，这些都待会要挑掉的哈，只是让它爆香一下，有个味道而已。来把它稍微爆香一下，好，加一些水，不用盖到没关系。然后酱油，盖上锅盖，让它稍微煮个15-20分钟熟就可以了。我们待会一半的时候再来把白菜放下去，哇，再加一点点的，试一下味道，然后加一点点的糖调味。好，最后把我们的白菜下去，再煮个3-5分钟就好了，白菜煮软就好了哈，非常的快速就完成了。时间到了哈，我们来5分钟。哇，你看看这个狮子头，这样子煮，这样子滚，你都不用担心它会松散。这个就是我们，有加这个太白粉浆，有没有加差很多了？做出来狮子头，外观完整又漂亮又好吃。好，教各位做的狮子头。